客户送来一块板，说这块板呢价电不亮，然后呢咱们先拿到手之后，先测量一下对地值，3伏的38正常，这个南桥的 1.0VA 50正常，这个内存的辅助供电2.5伏470正常，然后内存的主供电430正常，然后量一下 CPU 的这个600-700也正常，然后量一下3伏 SB 的330也正常，然后3伏 BAT 的460也正常。那咱们把油上之后呢，先不加电，再量一下 CPU 供电的对地值，12伏接口这儿445也正常。为什么要上油再量呢？因为如果说 CPU 的上管击穿之后呢 ，CPU 供电的上下管击穿之后，这个你空量是量不着的。如果说是只是上管击穿，下管没有击穿的情况下，你上油之后，你再量这个接口呢，就相当于直接量的 CPU 的对地值。然而 CPU 的对地值是很低的，不会达到400多。所以说呢，咱们是为了防止烧油，然后呢上油之后呢，咱们再量一下12伏接口这儿。好，现在呢，咱们量到不短路呢，咱们家电试一下，插上内存。好，现在呢，咱们上电试一下这块板子，把开关打开，然后呢，测量一下3伏 SB 正常，3伏 BAT 正常，5伏 SB 正常，然后呢，咱们直接加电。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个板子现在已经加电了，我没有上风扇，因为现在这个我的电源有个指示灯，现在这个指示灯亮着，那就说明这个板子已经加电了。好，那现在呢，咱们测量一下各大主供电。首先测量一下南桥的供电，1.0正常，然后这个2.5伏的辅助供电也正常，2.52、2.53也正常。然后量一下内存的，内存这个没有波形，也没有电压。现在咱们目前所发现的故障呢，是内存电压不出。好，咱们接下来呢就来分析一下内存电压为什么不出。好，咱先把电源关了。好，现在呢这个图呢我已经给大家画了一下，这个是内存电压的控制。首先呢这个是内存电压的控制芯片，咱们把它划为 IC。然后呢，这个呢是2.5伏的一个控制芯片，这儿呢是南桥。现在呢是这个电压不出，内存电压不出，那咱们就分析一下电压为什么不出。好，现在咱们测量一下内存芯片上边的供电。这儿有一个2.2的电阻，这个肯定是内存的供电，这个电压呢非常的高，应该是一个12伏，现在呢正常。然后呢，咱们再测量一下它的开启，第3个电阻，也就是这个芯片的第7角。啊，咱们发现呢它没有开启，可以看到啊，这个示波器上的是0伏，这个开启呢是咱们已知的条件，这个芯片呢固定就是这样的。这个芯片的开启是自己发出的一个2伏的一个信号，由别人进行控制。这个开启电压是它这个芯片呢自己发出的，由后边这些电路呢自己进行来控制。首先控制它的呢有2个主要信号，一个是南桥的 S3 杠 SLP 一个休眠信号，另一个呢是2.5伏的一个2.5伏芯片产生的一个 PG 信号，也就是说电源好信号，来控制它的。现在咱们测量到这个开启没有，但是这个开启呢是它由自己产生的，但是由 PQ1 控制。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画的这个图 ，PQ1
一个 N 勾道的长管。现在呢，咱们测量一下 N 勾道这个 PQ1是这个 G 级到底为高还是为低？现在呢，这个 PQ1这儿，咱如果想让音，就是它的开启信号为高的话，首先咱们需要呢，让这个电平，不能让这个管导通。如果它导通之后呢，这边是个 D， 它直接导通过去呢，这个电压直接就被拉低了。所以呢，咱不能让它导通，所以呢，这儿一定要为低才行。它想要为低呢，这儿有一个5伏的上拉，它要为低，首先这儿得为低。PQ2 的 S 级得为低 ，PQ2 想要低怎么低？它前边还有一个管在控制。这个管呢，就相当于是一根导线，就是 2.5 伏的控制呢，到达之后，2.5伏把这个管导通，然后并且把这个管导通，那么5伏 AT 过来的上拉信号就会被拉低。这两个管呢，只要有一个不导通，那就这儿一直是高，也就是说做了双重保护。现在呢，咱们在主板上去测量一下这一个信号。好，咱们加电，咱们量一下这个，首先量一下 PQ1的 G 级。现在呢，这个信号为4伏左右，这肯定是不对的，这肯定是前面这俩管有一个或者2个都没导通。好，那咱们现在呢，去量一下前边的这2个管。咱们呢，先量一个 PQ3，因为首先 PQ3 得拉低，PQ3 得导通，这个信号才能去接地，去为低电平。咱先量一下 PQ3 的 G 级。好，现在呢，咱们发现这个 PQ3 的 G 级呢是为高的，所以说呢，这个 PQ3 肯定是导通了。咱们测量一下它的 S 级。PQ3 的 S 级呢是一个低电平，这个是没问题的。然后呢，咱们再往前找，肯定还有这个 PQ2。咱们呢测量一下这个 PQ2 的 S 级和 G 级、D 级，各测量一下。首先这个 PQ2 这儿，它是一个 S3 一个休眠信号，由一个10K 电阻转换过来的一个开启这个管的信号。好，现在咱们量一下 PQ2。PQ2 的 S 级等于4伏左右，因为 PQ2 跟它的 G 级是直接相连的。那咱们呢，再量一下它的 D 级。D 级呢，它的 D 级又是跟 PQ3 相连的。PQ3 现在已经导通了，所以说呢，这个 D 级肯定是为低的。咱们测量一下它的 D 级，为低也没问题。好，那咱们再测量一下它的 G 级。现在呢，咱们发现它的 G 级呢，这个电压呢为1.7伏，这肯定是不能让长管导通的，因为电压太低了，最低应该也是一个3伏左右的电压。好，那这个 PQ3 呢，是由一个 R3 10K 的一个电阻转换过来的。那咱们呢量一下这个 S3 SLP 这个信号过来没有？好，现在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S3 这个信号呢，已经到这个电阻的这头，
是3.4伏左右，这个电压是正常的。然后咱们量一下电阻的这头，到了电阻的这头呢，这个电压呢就已经低到了1.7伏左右。由此咱们可以判断呢，这个电压呢到了电阻这儿，前边还有，后边就没了。不是这个长管坏了，那就是这个电压坏，这个电阻坏了。好，现在呢，咱们把这个电阻先拆下来量一下。咱们把这个电阻呢挑开一端，让它构不成回路，然后咱们再去测量。咱把按表打到电阻档20K。好，现在呢这个电阻为10K， 这个电阻的阻值呢是正常的。那肯定就是这个管坏了。这个管如果说坏了的话 ，S 级的电压穿到 D 级，或者 G 级的电压穿到 S 级或者 D 级的可能性是都有的。所以说呢，咱们直接把这个管换了。2拆下来，然后呢重新换，从旧料上拆一个。好，咱们拿烙铁加焊一下。现在咱们把管换完之后呢，要把这个电阻呢给它移回来，移到原来的位置。好，现在呢把电阻补回来之后呢，咱们再上电试一下。好，现在呢咱们把这个电阻也移回来了，长管也换了，然后呢咱们再测量一下，看看这个长管的G级。还是啥？有点亮。咱们现在加电试一下。量一下 PQ2 长管的G级。它肯定修了。好，现在为3伏了已经。咱们测量一下内存电压，现在内存电压已经出来了。好，咱们呢插上显示器，看这个板子能不能亮。好，现在呢咱们加电试一下。内存电压呢现在已经出来了1.22伏，这属于正常的。然后咱们插上显示器，看这个板子能不能亮。好，现在呢，咱们看到已经显示 logo 了。现在这个主板已经完全修复了。如果大家对此类视频感兴趣的话，请关注我们的官方微信公众号。想要获取更多维修技术视频，欢迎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华宇万维”。我们会定期更新维修视频以及国家工业和信息化部人才交流中心应届维修高级工程师的考试安排哦。